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林依林。首先歡迎今天到場嘉賓，第一位是台大哲學系教授苑舉正苑老師。依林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以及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哥。主持人好，大家好。還有我們的時事評論員邱敏寬哥。依林好，大家好。好，在這個焦點，我們要帶大家來討論，現在呢，中日關係不但沒有緩和，而且幾乎是全面炸鍋了。就是因為高市早苗一句台灣有事的這一番言論，引爆了北京震怒。我們要來看到呢，現在學者點出來，因為說其實呢，高市早苗他這一句話就是直接踩到了北京的4道最高的等級的紅線。我們來看到，包含了是主權紅線，認為他講的這些話呢，暗示台灣不是中國的一部分；還有民族記憶紅線，因為挑動了日本軍國主義的歷史傷痕，還有政治尊嚴紅線。明明才在釜山跟習近平承諾說，會穩定關係，但是怎麼回國之後就背刺挑釁？還有包含了國際化紅線，企圖要把台灣的問題推向國際戰場。所以呢，北京現在反應也是非常的激烈。你可以看到，北京馬上就祭出了4把利劍，包含了旅遊禁令。日本的經濟產業省就評估說，如果中國的遊客減半的話，那他們 GDP 至少是會下滑0.3%，影響47萬人他們的就業哦。還有包含稀土管制，因為日本的這個高科技產業呢，非常依賴中國的稀土，尤其是您看到了像是迪特，這幾乎呢都是從中國來進口。還有產業鏈的脫鈎，加速了對日本產業的國產的替代，以及包含實戰化軍演、擴大海空訓演範圍，而且提高頻率，對日本的自衛隊射入台海的行為，也畫出了這個明確的紅線。那還包括有一個熱騰騰的消息，是在我們錄影之前宣布的，因為中國直接通知日本說停止進口日本所出口的這些水產品。那現在大家就在想說，是不是接下來壓力會越來越大？所以日本有藝人也接連表態了，像是歌手美伊里亞，還有演員呢石野浩二，他们直接在微博上公開表態，說永遠支持一個中國。好，想請教苑老師了，您來看高市他踩到的紅線到底有多嚴重？還有說這幾把利劍，哪一件對日本來說最致命？非常非常嚴重啊！這個裡面講的這個4個紅線都是跟台灣有關的。主權紅線，他講的台灣有事，學安倍晉三講哈，日本就有事。我覺得日本就應該有傷勢啊！歷史來講的話呢，歷史仇恨啊，因為大家都會強調14年的抗日啊，台灣從1895年開始啊，對不對？我們的抗日的話呢，你要加多少年啊？對不對？要加上就進去啊。然後這個政治上的紅線，大家不要忘了。就是在這個在韓國的時候 ，APEC 會議當中，這個高市早苗跟這個習近平主席還見面了30分鐘啊，對不對？這個就是一個好的開始。高市早苗回頭就見了林信義啊，還稱之為執政的啊，對不對？啊，那麼這個對於這個大陸來講的話呢，就非常生氣啊，那就要把這個台灣問題國際化，因為這高市早苗講的這種事情的話，也只是很委婉的把所有日本的心裡的想法整個說出來。但是日本本身就是日本跟中國就是2個不同的國家，所以你在這種情況下的話呢，我必須坦白講啊，你剛剛問到的問題就是說旅遊禁令的話呢，說句良心話，日本人的話呢很倔強。日本人到目前為止的消息啊，不但是拒不道歉，也不要把話收回來，甚至說高市早苗12月份的時候要參訪靖國神社，到裡面的話披麻戴孝，哭得死去活來，你就是要做給你中國人看。所以說我可以這樣講啊，第一件事非常重要，這一切都是有預謀的啊。高市早苗的情況也有預謀，日本的政客也有預謀，那中國的這個政府單位當中的反應啊，那中國的預謀我可以這樣子講哈，就是說在11月7號那一天第一時間內。就外交部、國防部再加上國台辦，同時集體反應，用到最激烈的文字。最後第2天的晚上凌晨1點半，召見那個日本駐華大使，就叫做奉弒，表示什麼呢？表示從上到下。這個奉弒這裡用的詞語，外交詞語大家都沒有注意到，這裡面非常嚴重。那另外的話呢，我自己的話呢，這個我非常了解大陸人的心情啊，因為我自己也是算大陸人嘛。所以說，大陸的整個民情輿論都非常激動。像你剛剛問到我說旅遊啊、稀土啊、產業鏈脫鈎啊，包含禁買財產品呢，我覺得這不是重點，這都不會是重點。實戰化軍演是重點。我可以講，這個預期上來講，我覺得高市早苗這個媽媽桑講出來的話，真的把台灣害到了。用台灣人幾乎所有人認為這個仗打不起來。
啊，這個仗絕對打不起來。為什麼？就是會覺得說，你只要叫我做什麼，我就做什麼。台灣人有這個彈性，但是日本人很傻，日本人沒有這個彈性。高市早苗做了一個違背的事情。這個現在實戰化的軍演的話呢，裡面配合這個實戰化軍演，不是只有在黃海實戰演習的實戰演習這個3天而已。對實戰化軍演的話呢，我不曉得你有沒有注意到，大概大家都沒有覺得消息，整個圍台的這個大陸出動的戰鬥機60幾架次。啊，就這幾天幾乎都是這樣子。然後這裡面的話呢，出現了一個最嚴重的一個情況，就是俄國啦、韓國啦、朝鮮啦，啊，整個東北亞地區沿着日本當中都環繞的開始表達有一種都談到軍事上的問題。啊，這個詳細的情況等一下可能會有人再談到，我不願多說。但是我會大家想一想，你認為這些都是偶然嗎？為什麼韓國、朝鮮、俄羅斯怎麼突然之間都對日本表達強硬呢？那這些的話呢，難道不是預謀嗎？啊，雖然我沒什麼證據，但是我們必須要從這個角度來想。所以我覺得說，這一次發生戰爭的可能性非常大。好，謝謝岳老師精彩的點評。我們就要來看到剛剛說到的這4把利劍，因為大家在說，這真的是非常精準的扎在日本的命門上。怎麼說呢？其中尤其是稀土的部分，因為日本自認為說現在已經降低了對於中國的依賴，但我們從圖卡上您可以看到，事實的情況就是還是有60%就是靠中國。尤其現在呢，全球的稀土加工能力呢，90%就是掌握在中国的手上。以及包括了全球70%的稀土產能在中國。好，那回顧2010年的釣魚台爭議，當時呢，日本的汽車、科技這些產業是完全慌了手腳，尤其當時稀土的價格是一年之內就飆漲了10倍。所以現在很簡單的來說，就是現在如果是稀土一斷的話，大家在說那日本的汽車、半導體還有軍工業可能是全面被壟斷了。好，我們要請銘寬哥來看了，因為德國前陣子他們被迫要停產嘛，是，那就連川普這麼倔強的川普都不得不低頭。好，那現在日本，就您來看，他有辦法可以承受嗎？稀土的話，日本當然是沒有辦法承受，但是我們這個議題要從高一點的地方來看這個大議題哦。剛才老師有說有可能會走向戰爭的一個邊緣，我個人比較樂觀。為什麼我個人比較樂觀呢？我認為現在中國跟日本是把這場戲的張力全部張到最大，但其實雙方都非常的克制。那我們一則一則來談哦。其實，在過去這段時間，不知道各位有沒有發現哦，日本一直有所謂的首相荒。什麼叫首相荒呢？日本的首相只要聽美國的話，他一般能做的比較久，除非像安倍中間遭遇到了不好的事情。那中間呢，你只要向中國去傾斜的話，很奇怪哦，那個首相待不久哦。所以後面呢，各位可以發現哦，後面的話首相就常常換。所以呢，很多人就說日本的首相像什麼呢？像走馬燈啊。那走馬燈後面等到了高市早苗，高市早苗也是花了9牛2虎之力才上了日本首相。為什麼呢？因為自民黨跟公民黨中間還決裂完之後，後面好不容易就經過了一番波折完之後，可是高市早苗目前在日本的民調高達70%哦。為什麼呢？因為大家看到的一件事情是川普緊緊握着他的手，感覺是爸爸握着女兒，然後呢，突然間從西裝裡面拿出一張你要什麼告訴我，我通通會為你滿足，這個叫空白支票。但是我們回頭來談到後面的架構就是雙方把戲演足，所以我們可以發現哦，日本的外務省趕快去跟中國的外交部來洽談的當中，這個有一個非常有趣的一個畫面，中方也得到了該有的一個回應。然後美國還說哦，他們會從延國的基地撤回了提豐系統，所以雙方其實是在降溫的。但我們談論到稀土這個就有趣了哈。全世界的稀土呢，它非常的重要。可是稀土呢，它有一個很大的麻煩，是在過去稀土是什麼呢？是吃力又不討好，價格不高。從礦源沿路到濕式的提煉，一直到乾式的提煉，有很多不同的一個方法。可是很多人不曉得，缺了稀土，醫療不能動，汽車不能動，電子不能動，太空不能動，通訊都不能動。我就不講細節。各位還記得嗎？單在今年，歐洲4大品牌，他們說沒辦法做車了，為什麼呢？因為稀土當中有一個叫做永磁磁鐵。永磁磁鐵它做的叫做永磁馬達，它具有很高的一個磁鏈性哦。後面日本的 Suzuki 也出來投降，我們也做不了車了，我們也沒辦法做。各位，這單是汽車。所以後面呢，我們去談論到川普的一個關稅，我個人對於川普我是看不懂啦。川普的關稅很多時候他是舉着正義的一個大旗，但很多時候是你內容到底要講什麼？各位還記得嗎？後面當整個美中握手對於稀土的議題談完之後，突然間墨西哥跟巴西懵了啊！天哪！中國的關稅比我們還便宜耶，
中國的關稅比墨西哥跟巴西還便宜耶。但我們可以確定一件事情哦，中國這次在關稅的談判上，他們是處於被動的一個角色。但各位不知道有沒有發現，他們每次在關鍵的時間點，常常可以取得重大的勝利。所以我們只能說，稀土這個戰役可能未來在20年、30年當中會持續的演進。但目前從礦源到提煉到最後的一個終端產品來說的話，中國具有優勢。美國、歐洲一直說，我們現在要趕快來，要加油，我們要買礦產，我們要建工廠。其實這是需要20-30年的一個功夫。最近美國剛剛去跟非洲提了所謂的礦源保障，但是呢，他們非洲人說，中國已經先來了，現在新的貨還是要先給中國，後面有多的新開採的再給美國。所以這次中國在稀土這個領域當中的話，可以說是打蛇打七寸，打的整個美國跟歐洲跟先進工業國打的是哇哇叫啊。是好，除了從經濟上來看，其實在外交層面，大家也在分析說，拿日中2位領導人的外交層級高度來看，因為分析認為說蠻諷刺的，日本呢是背信忘義，說背後對中國下毒手，但是北京方面呢，對大國的外交當中反而是展現了這個成熟度，因為像是中國就信守跟川普的承諾嘛，履行了釜山協議，用這個高價買下了14船的美國大豆。那現在大家在關注說，好，中日關係鬧得這麼緊張，那美國的態度到底是什麼？美國現在悄悄的把這個延國基地部署的提豐飛彈撤了回去，而且川普面對鏡頭的時候，他直接說，其實美國很多的盟友不是朋友。外界就在看說，北京現在是很守信，但是日本反反复复。那大家也觀察說，美國現在對日本的態度是不是比較冷淡？是不願意幫日本來善後嗎？還是在跟日本做切割？幹哥都已經弄到全球頭條了。川普，你倒是講話啊，對不對？我們日本現在被國際圍攻了，怎麼辦呢？老大哥幫幫忙，不幫為什麼？當然不幫，為什麼？我們才剛剛，敏寬剛剛講的稀土才剛剛講好，現在又有一樣剛講好了。我跟你講，14艘船已經開始往中國開動了。為什麼？總共載了84萬噸的大豆。哎呀，我跟你講，其實川普晚上睡覺的時候，他一定會想說，終於賣出去了，終於賣出去了，船終於開出去了，我可以被農民少罵一點。等一下，沒有這樣而已，後面還要再買1200萬公噸。大陸外交部已經承諾，到12月底，我會再買1200萬公噸，當然沒有像以前那麼多。通常每年到現在，中國已經買了這個美國大豆3000萬公噸了嘛，可是今年大概只有2000萬公噸左右啦。那這一批14艘船已經出去了，從墨西哥灣開出去了。川普心裡在拍拍手鼓掌，所以高市你搞這個大麻煩，現在叫我怎麼在言語上面去幫你忙，很難吶，你知道，因為你會掂量嘛，外交辭令都是這樣，看對方的反應，你決定怎麼說，你硬一點，我軟一點啊，我硬的時候你就必須要軟一點。那你現在從頭到尾你看今天早上那個畫面，你看那個劉勁松，中國外交部那個亞洲司長劉勁松去看金井正章特別跑去看他，兩手插在口袋裡面，你講你的啊，我聽我的啊，然後一臉不屑，也沒有太多的反應啊，然後但是記者問他，他還會講嗎？請問一下，你們會面的結果怎麼樣啊？很嚴肅啊，很嚴肅就說明了一切嘛，也沒有說我罵他啊，他也沒有哭着跟我求什麼，那你就可從這畫面裡面就可以看得出來，中國的態度是很一致的啊，從薛艦到劉勁松，甚至到環球時報啊，他們講的話都是一致的。在這種情況下，國家意志是一致的。所以高市早苗你沒有什麼選項，但是金井正章也講了，很難收回，不可能道歉，不可能道歉，那會怎麼樣啊？那是不是要再事態繼續惡化下去？我們現在看這個情況哈，說句實在話，我覺得還是最後由美國來出面還價，辦一個什麼會議之類的才有可能，不然的話，我跟你講，這件事情我怎麼看都看不出來，因為以日本的態度而言的話，他是不可能收回他講出去的話。是。那可是這個不是只有中國現在對他這麼有意見，而是周邊國家開始都有意見了。那在這種情況之下，高市，我覺得他的首相之路比我想象的還要短命。是，好，這中日緊張關係到底該怎麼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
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現在外界在觀察說高市早苗是不是把日本整個拖向了地緣深淵呢？就是因為這一句台灣有事論，大家在說踩到了中國的主權紅線。那日本特使您看到急急忙忙趕快飛到這邊，要來北京要來滅火，但是您可以看到，其實中國這方的態度呢，中方官員是雙手插口袋，被認為說顯然這個怒火並沒有平息，而且越燒越旺。我們就來看一下當時的畫面。好，現在中日雙方的關係真的是越來越緊張，但是呢，現在大家在說高市早苗好像不但沒有要滅這一把火，而且反而是往火堆裡在倒汽油。因為日本媒體在爆料說，高市可能會在12月26號的時候，剛我們來賓也提到要突襲參拜靖國神社。好，時間拉回到2013年，其實安倍晉三就是選在這一天，他用首相的身份去參拜了靖國神社。但是這個舉動呢，不但是挑釁，而且是赤裸裸的把這個歷史的傷疤揭開來，把中國的國仇家恨踩在腳底。好，大家就在想說，高市這個舉動參拜靖國神社是豪賭嗎？還是說高市現在就是全面失控了？那苑老師，你來看北京方面呢，會怎麼樣讓日本付出代價？我覺得這一次問題之所以嚴重的話呢，最主要是有4個方向的啊，這個讓這個北京覺得非常不爽。那麼我前面要講到，剛剛這個劉勁松跟這個金井正章啊，他們之間的話呢，確實應了現在時下一句很流行的話了，就是說劉勁松是從從容容啊，2個手插在2個口袋裡啊，然後那個金井正章呢是匆匆忙忙了啊，還沒有連滾帶爬，其實也差不多了哈。那麼我要順便要解釋一下，跟剛剛他講，2個手插在2個口袋裡的主要的目的就是不握手。這是外交動作，這是不握手。這裡面實際上大家要了解。然後呢，針對於日本人呢，非常要面子。那這個金井正章呢，急急忙忙跑去啊，真的是有一點這個匆匆忙忙啊。我覺得他去的時候呢，他不得不去啊。他其實是負責大洋洲事務的，他這邊要測探一下口風，大陸生氣到什麼程度？大陸生氣的主要原因有4個方面。第一個的話呢，高市早苗用的語言啊，它的 implication， 那它含義上是的確燃起了歷史上的仇恨，因為他用了唇亡危機的時候啊，然後呢918事變也是唇亡危機，77事變也是唇亡危機。整個日本侵略中國的過程當中的話，常常用了這套借口啊。這個雖然是借口，但日本拿來當這個軍國主義的發展，就發動戰爭的主要目的就是為了日本的唇亡危機。這是第一點。那第二點的話呢，我們可以看到後續的發展啊，後續的發展的話呢，整個過程當中啊，高市早苗不但是死不認錯啊，而且說呢，講話一次比一次的狠。為什麼呢？我可以告訴大家一件事情，就日本高市早苗剛當選這個首相，剛在川普面前的話呢，裝可愛，然後在印尼總統面前把椅子拉近距離，表現的都很可愛的這種感覺啊，非深受年輕人的喜愛。年輕人當中82%支持他，年輕的女性88%支持他，全日本人的話呢，年輕人18歲到30歲人通通支持他。所以後續的發展，那民意的話呢，基本上也高居不下，就是大陸無論如何怎麼樣警告，都至少有46%以上，甚至60幾、40幾。整個民意來講的話，以日本現在的首相的領導地位來講的話呢，這個比例實在是高的有點不像話，讓中國本身來講真的是面子拉不下。最重要的是政客當中講話的有幾個人哈，鳩山由紀夫啊，說他小狗叫來叫去，對不對？野田佳彥講說你根本很不得體啊，你沒經驗，对不對？然後呢，最嚴重的是石破茂講，一開始就第一個就反應，但是很遺憾的，這3個人都不重要。真的是吧？麻生太郎沒講話啊，有影響力的人都沒講話。那麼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呢，你可以看得出來，那大陸目前為止的話呢，真的是因為很生氣，所以劉勁松跟這個金井正章裡面的表現的態度是告訴你啊，你看這個大陸的這個外交官的話呢，每一件事情他們都是有動作的。其實，因為我們長期沒有外交關係，所以我們對於外交官的訓練，就是基本上變成愛不愛台灣的這種觀念了。其實大陸的外交官，他每一個動作，他講的每一個字、每一個詞，那麼這次當中的話，最重要的外交部的裡面所展現出來的，一個是發言人叫林健，另外一個是日本的總領事叫薛健，雙劍齊發，他們講的事情真的比較嚴重。一個林健就問你日本到底要幹嘛？你對台獨要發出什麼訊號？你回答一下。到目前為止，日本沒有回答。那個薛健更不要講了，直接把這個莫名其妙冒出來頭給砍下來。我今天上午還跟一個日文很好的學生問了一下啊，他說他的話就這個意思。是好，現在呢，剛剛
岳老師幫我們提到了，現在日本的年輕人是真的蠻喜歡高市早苗，也可以說他在日本的民調真的就是居高不下。但是我們往外看呢，現在日本的外交，大家說是不是全面失控了？因為除了上任不到1個月，現在中國方面氣炸了。那我們看到韓國也因為獨島的問題召見了日本公使，提出了抗議。而且您從圖卡當中看到了，國會議長直接要求日本說，必須要展現出對2戰的真誠反省，還有負責的態度。俄羅斯方面也是出口警告，說對日本外交官等30個人祭出了入境的禁令，而且在北方4島展開大規模的軍演。那北韓呢，無獨有偶公開批評說，日本撕下和平國家面具，暴露了戰爭國家醜惡嘴臉，而且警告說，日本挑釁的話是要付出代價的。好，現在大家在看說高市的路線現在蠻激進的，1個月之內哇，一口氣得罪了中俄韓朝這4大國，也讓其他的亞洲國家其實感到蠻緊張的。所以蓋哥就您來看，日本的外交再繼續這樣發展下去，會不會陷入全線孤立化這樣的困境呢？高市早苗，你絕對不要因為你的民調升高而竊喜。我可以告訴你，日本年輕一代根本不在乎政治，更不在乎國際局勢，跟我們台灣小孩一模一樣。他們連他們自己的定位都搞不清楚，所以你以為從這個來自這些年輕人的高支持率對你有什麼幫助？你要回歸現實，你要回歸為什麼中韓以及俄還有朝4個國家現在都對你表現出強硬的態度，那就是因為你最近的這些言行會導致這些國家側目。當然會側目啊！什麼叫做存亡危機？存亡危機事態的意思是什麼？意思就是說，萬一發生了這個不確定的情況之下，日本要再武裝嗎？其實再武裝這個議題，幾十年來、半個世紀以來，都是亞洲周邊國家所害怕的，很忌憚這個問題。啊，日本它因為憲法的規定，它不可以再武裝它的這個部隊。那如果說它能夠它現在派駐海外，它只能就在一種什麼，就是一種人道救濟的那種狀況下，但是它絕對不能成為一種派兵啊，也就是說，波斯灣戰爭打得多兇，沒有日本軍隊，沒有日本自衛隊，為什麼？因為你在憲法不准你派。現在你高市早苗，你突破這個禁忌之後，所有國家側目。我跟你講，遠在澳洲1萬公里以外的澳洲，他都側目，為什麼？他最害怕這個，因為澳洲吃過虧的嘛，澳洲、紐西蘭、印尼，每個國家都怕再吃這個虧，所以鄰近的國家，那更不用講了。高市早苗據說12月26號要去參拜靖國神社，我看是真的。他現在都不敢講話，為什麼？因為我真的要去啊。為什麼？因為我要繼承安倍的遺志啊。安倍13年前去過啊，當時去的時候的結果下場是什麼？就是稀土不給啊，大家還記得嗎？北京當時就說你這樣搞的話就不給。這13年來，日本受到教訓了。本來是9成靠大陸，現在5成靠大陸而已了。他們已經趕緊想辦法彌補了。可是那時候真的非常嚴重啊，所以大家曉得說，你如果說你真的去參拜靖國神社，就有點像納粹集中營一樣，那是永遠的恥辱。但是日本的民族性很奇怪，他認為這些人是英雄。好，這些靖國神社3種人啊，一個什麼日俄戰爭，還有什麼中日戰爭，還有一個太平洋戰爭，3種人。這3種人，他們派出去的都是侵略者，都是各國厭恨的人物。結果他們現在供在靖國神社裡面246萬名官兵的香的牌位，你去參訪他，你就是怎樣？你就是不尊重周邊的國家，尤其是南韓、跟台灣、跟大陸。所以大家就曉得說，他如果膽敢去的話，那他就跟周邊國家幹嘛？就是宣戰。所以俄羅斯說，我現在開始舉行軍演了啊。特別針對北方4島舉行軍演，北方4島哪4島？國後、澤樁、色丹、池武這4個島，這4個島的爭議已經80年了，到現在不能夠解決。俄羅斯再次軍演就是告訴你說，不可能解決，我不要跟你談。那日本到現在，你看得罪大陸以後，俄羅斯對他也那麼強硬，朝鮮也不遑多讓，韓國為了獨島也是這樣，你就覺得四面楚歌，哎，川普來幫幫忙吧，沒人要幫你。
哦，確實。那日本這樣動作頻頻，大陸方面是怎麼樣反擊？我們就來看到，因為日本從1956年加入聯合國之後，隔2年，1958年就非常開始很積極要爭取非常任理事國的資格嘛。其實這70年來呢，一直有機會就想要希望可以得到這個安理會的常任理事國的資格。對日本而言，這也被看作是他們戰後國家正常化的最後一步。所以歷任首相其實他們心中都有這個夢。但是現在中國駐聯合國代表就直接宣布了，說日本根本沒有資格成為聯合國常任理事國。好，大家再看，就因为高市的這一句話，讓這個日本的這個入常夢是瞬間清零了嗎？哦，這個議題要分成2個層面先來說。我們現在說第一個層面，台海的一個問題是全世界的問題，因為台海當中包括了亞洲的一個航線，包括的能源，包括的電子產業等等，這個我們就不再贅述哦。但之前駐韓美軍有說過，未來會有2個任務，一個是防衛朝鮮，另外一個就是台海介入，就是台海如果有事的話，駐韓的美軍，韓國不加入哦，駐韓的美軍他要加入。今天意大利媒體直接說，其實中國很怕一件事情。我剛剛跟各位說，中日2國極度的克制哦。意大利媒體他說，中國最怕的就是萬一日本再武裝，同時去介入台海的話，同時美國跟台灣跟日本的一個介入，會不會對中國比較有利？這個是不一定的哦，這是不一定的。先有這個條件，但是我們來說這個入常哦，講到這個入常夢，日本就真的難了哦。為什麼有真的難的呢？我們去把那個聯合國的定義先抓出來哦。聯合國的5常是哪5常呢？很簡單，2次世界大戰當中帶領着全世界去打敗那個邪惡軸心的，叫5常。哦，所以當時中國、英國、法國、美國、蘇聯後面改名叫俄羅斯。那我們來看哦，誰被撂倒？撂倒當中第一輪是日本、德國跟意大利。所以那時候最早的時候，這3個國家是美軍進去托管，它的定義叫托管。後面發生了韓戰，韓戰完之後又托管了一個地方叫做韓國，所以簡單的說，就定義上來說，如果我們就聯合國的定義，它要入常，這個是有它的一個困難度的。第二個，日本當然有它的一個強度啊，日本的強度是它目前在全世界的經濟是排前5大，目前美國、中國、印度、德國、日本大概就是5大當中在盤旋，軍事的話大概是排前10大，但就定義上來說，這是第一個比較麻煩的定義。第二個是你要跟中國去在聯合國當中比投票，連美國都比不贏。為什麼連美國都比不贏呢？我來跟各位說哈，在過去40年的過程當中，美國人曾經叱咤風雲，但後面美國人發現要經營國際關係好累喲，又要人，又要錢，又要不同的語言。那過去是所有的人都到美國去讀書，那很簡單，最精英的人都去英美讀書，以後這些人當總統呢，當然是比較親近我們啊。可是過去40年當中，中國很認真的在經營非洲、中東、拉美等等的關係。所以呢，要人給人，要錢給錢，你有什麼需要？而且他們也說哦，他們不會像過去殖民地的一個時代去來殖民你。那中間有很多的因緣際會啦，所以我們簡單的說哈，在聯合國比投票的話呢，現在美國都沒有辦法撂倒中國的情況之下，日本要入常，開肝彈共3個字，不可能。好，更多精彩內容我們稍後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我們這一節焦點要帶大家來看到，美國總統川普又生氣了，但是他這一回生氣的對象不是外人哦，是美國自家人。發生了什麼事呢？我們先來看一段畫面，看看川普到底在氣什麼。Mr. President, why wait for Congress to release the Epstein files? Why not just do it now? You know, it's not the question that I mind, it's your attitude. I think you are a terrible reporter. I'll tell you something. Yes, so why not just sign it now? I think the license should be taken away from ABC because your news is so fake and it's so wrong. And we have a great commissioner, the chairman. 好，就是 ABC 記者的提問呢，直接讓川普很不滿，因為他問到的就是關於愛普斯坦這個問題。那其實這個畫面大家會覺得好像有一點熟悉，因為之前川普在空軍1號上面，當時也有記者對他提問哦，您來看到這位記者，女記者為他提問也是關於愛普斯坦案。但是呢，您看到川普非常的兇狠，他直接用食指指着對方罵說 quiet， 甚至說對方是小豬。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出，其實川普對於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
在意的，所以他反應這麼激烈。那在參眾議院呢，其實共和黨議員現在也不挺自家人，不挺川普了，要求司法部公開檔案，因為是用壓倒性的票數表決通過，這就讓川普他的民調是直接受到衝擊。我們來看到路透社11月14號到17號的民調，我們來看到川普他的支持率是再度滑落，目前就只剩下38%。其實這個數據呢，是他第2任期以來的新低。這其實現在已經受到一個訊號，包含對川普、對共和黨而言，大家說這個民調就是一個紅色警報。那川普的民調呢，就任的時候是最高峰，那接着就一路下滑。苑老師，你來看，川普明明就一直宣稱說，這個關稅政策要讓美國經濟史上最好，美國再次偉大，但民眾怎麼沒有感？關稅的政策的話呢，目前為止，大家想到關稅亂加關稅的結果，什麼都加，連牛肉啊、香蕉啊什麼都加，那當然會物價膨脹嘛，對不對？就是說是這物價膨脹的話呢，當然是東西就變貴嘛，錢毛了，這個就是物價膨脹。但是的話呢，這裡面有趣的現象是，川普的民調下滑的話，跟他個人的信賴感是有關係的。我跟你講到愛因斯坦的這個案件呢，我其實莫名其妙的興奮起來，因為呢這件事情其實講起來非常特別哈。首先第一個的話呢，我看到美國參眾兩院投票從來沒有在11月16號投票的時候啊，眾院427票對1票反對啊，然後呢就是說所有全部的就一共就428人嘛。啊，然後參議院100%通過，他就100人，對不對？那這個案件為什麼特別呢？這個案件特別，我說句良心話，對西方人來講的話呢，法律就是法律啊，哈。那麼有很多很重要的人物啊，比爾·克林頓啊，連那個全身萎縮的那個霍金啊，都在那邊嫖過好幾次哈。那麼有這種說法的話呢，其實這是人家的事情，我們不要管這人家的事情。但是他在2008年的認罪協議當中的話呢，一不小心啊，公布了受害人的名單，結果受害人裡面的話出了2件事情，第一個，受害人不知道他自己原來到那邊去，他是覺得說領了一點錢，價錢都非常高哦，都是心甘情願的啊。比如說一次的話呢，就是我們這邊講最好的50萬台幣，他的50萬美金啊，在這種情況下，問題是 pedophile， 他有很多未成年。安德魯王子就是玩了9次以後未成年啊，那個的話呢就是那美國這個國家是非常 emotional， 所以他那個情緒來講，在大家面前哭啊，所以我因為這9次以後呢，回去啊家不成家什麼，現在他最近自殺了。啊，那大家一下子全部都開始討伐。那個川普啊，他本身在當選之前呢，在選舉的時候啊，他在強調這個有什麼好話，這些都是混蛋，就要馬上公布這個檔案。結果當選上以後啊，他才突然發覺話講得太早，裡面他不但有檔案，有文字檔，還有照片檔啊，而且照片檔裡面居然就跟那幾個未成年在一起。我都看過，所以我莫名其妙的興奮起來，還真的蠻漂亮的啊！所以在這種情況下的話呢，就是說他自己呢，就是說講，一直到了這個不久之前呢，他在講，就是我們剛剛講到眾議院投票那次啊，他突然一改作風，他原來都一直用罵的，講的 little pig 什麼的，在罵人的時候啊，都要公布，問到這個事情，他就非常激動的，非常生氣啊，都不管。那旁邊是薩拉曼王子，是美國最大的一筆生意要來，他都不管，那麼亂罵人。好了，那現在的問題是他突然改風。他一改口風要投票的時候，所以說才會出現這個投票的結果。但是突然出現這個結果以後呢，在通過以後，他真的沒有想到，在公布內容當中，你知道這個檔案裡面有多少頁？這個檔案裡面要上差不多5-6萬頁啊。裡面的話夾雜非常多的照片，甚至還有就歐美的達官貴族全中了。不中的話，大概就是聖人了啊，可以到天主教去當神父了。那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呢，那川普本身他自己完全不知道，因为這個人做事情他的緋聞太多了。啊，就是說他跟那個 A 片女優在一起也拍過嘛，然後他還被人家控告說什麼強暴什麼，他都有嘛，對不對？所以他自己根本都記不得了，他有一點擔心這個期中選舉的問題。確實，因為現在民調看起來真的是蠻慘，大家說快跌破谷底了。但最大的原因呢，為什麼美國民眾這麼不滿？大家說回來，包含了物價跟通膨，就是美國民眾覺得說太痛苦了。但是川普好像跟大家沒有共感。你看到他17號的發言，他是說現在物價正在下降，美國處在黃金時代。但是你要問說物價有沒有漲的話，那一定是民眾最有感嘛，因為荷包就是一個最現實的問題。而且這個美國的消費者物價指數，從川普他宣布對等關稅之後，一路上漲，4月份2.8%，6月份2.9%，7月3.1%，到9月3%，跟民眾息息相關的，像是很多人每天一定要喝的咖啡，一年來漲了19%，那碎牛肉漲了13%，牛排大家很喜歡吃，這價格也是漲了17%。那現在大家每一天回到餐桌上，就看着餐桌，就是覺得大家最痛苦的來源，因為好貴哦。那川普也不得不低頭，他就趕快宣布了，說我減免200多項的食品的關稅，包含了咖啡、牛肉、
香蕉，大家常常生活當中需要的。那另外一方面，他也宣布說，明年6月之前要發每個人$2000的現金補貼。但是敏寬哥，你來看，這真的有辦法熄滅美國人的怒火嗎？這段議題我分成3個地方來跟各位做討論哦。第一個，川普在總統選舉的時候是勢如破竹，所以目前總統是強勢的一個總統，包括了眾議院，包括了參議院也是強勢的眾議院跟參議院。但最近美國做了一個前期測試，美國前期測試當中，共和黨突然間慌了，為什麼呢？目前包括了 New York City、New Jersey 跟 Virginia， 好，這2州是選州長，紐澤西跟維吉尼亞是選州長，紐約是選市長，共和黨全敗。警訊呢？那全敗該要怎麼辦？所以呢，後面哇，你可以發現川普很氣啊，一下子什麼第4次談晶片啊，台灣把晶片生意被搶光光啊，等等，巴拉巴拉巴拉，地圖炮開始開哈。那開完之後，現在的美國的麻煩是什麼呢？來跟各位談談。我最近我太太上個禮拜剛從美國出差回來。出差回來就說：“哎，台灣真是寶地呀！”那為什麼台灣真是寶地呢？因為你拿到那個賬單不是最終賬單，它的賬單它有本金，它有稅負，然後它還有什麼呢？它有 tip 就是服務哦，服務你還可以自己勾。哇天哪，看到那個服務我都瘋了，有10%，有20%，有35%，所以就堆疊上去。那堆疊上去完之後呢，我太太跟我說，普通時候省吃儉用，為什麼呢？美國說隨便吃一個大麥克，現在哦。大概要20塊到21塊美金，折合台幣600。哇！然後呢，普通時候就趕快去超市買東西回來吃。那吃完之後呢，可是因為他去開會嘛，去那個大型會議的時候，當天就大家也就穿着禮服，然後就進去了。進去完之後看那個牛排的價格，他就說牛排是還可以吃啦，不錯啦。可是看到那個價格，原始 original 的價格170，還沒加稅，還沒加稅。所以呢，這個就是現在美國的一個狀況哦。所以美國現在的人呢，就開始省吃儉用。最近美國他們的網絡商品跟電商商品，你知道什麼賣最好嗎？廚房商品。美國過去人不煮飯，現在很多美國人呢不敢外食，開始學着煮飯，他們就開始學着煮飯了。好，這也是另外一個問題哦。可是問題呢，最後我們要談論到第3個部分了。第3個部分就是說關稅。那關稅是怎麼玩的呢？可能很多人不太了解哦。關稅就是中間商先帶電，我是賣方，10是買方，我們2266看怎麼談。但是我付一點，你付一點。可是羊毛出在羊身上，天下沒有白吃的午餐。用台灣話說，給這股卡股來吧，都會痛，還是會痛。所以最終一定會回到最終的消費者。那最終的消費者現在來看，牛肉也漲，牛排也漲，各式各樣都在漲。可是美國其實有一件事情在蓋牌哦。美國為什麼最近股市在跌？為什麼最近的外資開始在高檔獲利？因為美國之前曾經說哦，那我們就把失業率跟 CPI 把它蓋牌好不好？總統可以講這種話哎。總統可以講這種話，那今天我聽到的時候，我也都覺得下巴快掉下來了。這麼重要的數字怎麼可以蓋牌呢？可是美國的失業率正在慢慢的揚升當中 ，AI 要負很大的的責任。為什麼呢？很多人都以為 AI 能救世界，沒有，低層的工作被 AI 給取代掉了。所以我簡單的說，為什麼川普在這個時間點急急忙忙要發2000塊美金？沒有錢呢，口袋沒有錢呢，還是要發，因為紐約、紐澤西、維吉尼亞這3個都輸。川普知道他問題大了，但發這個2000塊真的可以救他的民調嗎？要先有錢，2000塊錢只能吃3次牛排啊，真的700塊錢差不多，2000塊只是暫時的，确實，一對夫妻也不帶小孩。是，就你來看，現在美國物價跟經濟，當地的民众真的是很不滿嘛。那剛剛也提到，包含說接下來會有期中選舉的壓力，那川普接下來關稅會不會逆轉，會不會低頭？他說那個敏寬說。現在吃一個大麥克可能要600塊台幣啊，當然那是把其他的東西加進去啦，連那個小費啊，是。但是去年同期的時候，一個大麥克大概只有現在價錢的大概90%不到了哈，所以人民就會覺得說，連麥當勞都加錢了，你知道，川普現在害怕到幹嘛？你知道嗎？因為他知道啊，剛才敏寬講的維吉尼亞大敗，然後。州長都被人家端去了，好，他現在最新的他在那個推特上的他的那個廣告是什麼？他說我告訴你，我是炸薯條出來的總統，我跟你們是最接近的，所以不用擔心。我跟你講，通膨會慢慢下降的。我們現在美國幾乎沒有什麼通膨，亂講，美國通膨已經節節上升了，就是現在老百姓最怕的就是通膨，為什麼？因為什麼東西都變貴了嘛。不是，就是說他現在講，我14號簽署行政命令，200項商品，我跟你講，我現在就是這個關稅下降，對不對？200項，
咖啡、香蕉啊、牛肉啊等等，還有一些家用品。然後，可是老百姓說不，我們不是只有這樣而已的，不是說你今天把進口商品下降了關稅，老百姓的那個壓力就會變少，而是保險費一樣貴。對，我們講了幾次保險費，尤其保險在美國的社會中，它是最嚴重的一個問題，因為人人需要保險，不然你就像游民一樣被丟在路旁，你不敢看醫生，因為你看不起，你根本看不起。你有什麼身上你也覺得說你真的要去看醫生，我跟你講，你不敢去動用那個保險費，因為太貴了，所以你必須要什麼？必須要有，就是說有相應的保障，你才敢去看醫生嘛。那現在保險費已經貴到這種地步，很多家庭都已經說我們不買保險了，為什麼？太貴，我們支應不起。如果今天你訂立了這樣的契約以後，明年更貴，所以他們認為說他們不應該再去買這些保險公司，因為保險公司都是吃人的嘛。所以現在我覺得川普他沒有想到真正的問題，$2000的補助6萬台幣，我告訴你，6萬台幣在台北過不了1個月，這是不是事實？是事實。所以大家就曉得說，川普他現在急了，他也知道他民調掉了，現在支持率只剩下38%。但是在這種情況底下，如果通膨還是不能夠被控制的話，也就是關稅戰繼續打下去的話，苦的還是美國的老百姓，而不是政治人物。政治人物根本感受不到民生的疾苦，這就是美國中產階級他們現在最忌憚的，也是最厭惡的，就是說你們在高高在上的人根本不曉得我們的痛苦，然後我們現在都要靠食物券在過日子，這種情況，然後到政府現在才剛剛開始開門，對不對？能不能夠補足他們以前的損失？我覺得很難吶。所以川普他的民調，我認為會繼續掉。是，好，更多精彩內容稍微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這一節焦點我們要鏡頭轉到菲律賓身上了，因為菲律賓今年呢，不管是在政治、社會各個方面都面臨到很多的動盪，尤其您看到連續很多個颱風侵襲菲律賓，結果造成了259個人死亡，還有數百萬人被迫撤離。但是原本大家都以為說這是天災帶來的災害，結果不調查還不行，一調查結果發現，原來這根本就不是天災，而是人禍。怎麼說呢？因為這個很關鍵的防洪工程被系統性的貪污給掏空，讓災情變得更加的慘重。那很多人就在想說，好，離譜涉案的可能就是1、2個官員，沒有，因為現在一步一步被揭露，說包含了有這個工程的高層、承包商，而且甚至連國會議員都捲入。大家都在看，因為這些人甚至很多人是小馬可仕身邊的親信，所以這讓民眾呢，菲律賓民眾直接炸鍋了，非常不滿。從這一張照片您可以看到，其實這些民眾他們身上穿的都是白衣服，他們出來抗議，整個形成了一片白海。主辦單位統計了，說現場有65萬人，他們出來抗議，主要訴求是什麼？就是我們要全面清查總統身邊的人，而且還沒完哦，整個防洪的這個貪腐案持續在延燒，包含了宗教團體、民間團體，他們也出來抗議。發起了100萬級的示威，在短短2天有120萬人，他們投入了這一場抗議。好，菲律賓的這一場風災變成人禍，當地民怨直接炸鍋。苑老師，您看，單純就是因為這個貪腐案，大家忍無可忍，還是早就對小馬可仕政府很不滿了？我必須坦白講啊，菲律賓有1億多人口啊，那麼這個遇到這種事情的話呢，上街的話呢，號稱65萬人啊，2天合計只有120萬人啊。我覺得的話呢，從某種角度來講，按比例來講，這個抗議的人並不是太多，但是請不要忘記啊，菲律賓是整個亞洲地區是直接採用美國民主的這個憲法的國家。那個我們自己也了解啊，我們在台灣的話，遇到這種政府貪污的事情啊，那麼就會出現一個情緒上極大的反應，大家都會走上街頭啊。那麼所以在這種情況下的話呢，這個有幾點是非常跟人數是不一樣。第一個的話呢，這個事件的本身呢，這些出來抗議的人啊，是抗議的理由就是我們中國人講叫清君側啊，就是說你這個總統小馬可仕旁邊的人啊，通通在貪污，尤其是他的親戚，而且這個事實上我們已經講了好久，就菲律賓人呢，這個國家完全沒有進步的空間，這是第一個。第二個的話呢，就是在整個情況下來講，
這個小馬可仕現在面臨的是自己內憂外患一大堆。內憂的話呢，自己家人都討厭他要死。我舉個例子有一個報紙叫做《馬尼拉 Times》馬尼拉時報，居然講黃岩島就中國領土。這個大家就在報紙上面寫的，就是這種情況下來講的話呢，我不曉得這裡面有沒有大陸買通的或者怎麼樣的哈。但是這個報紙說完了，我們上次在這邊就評論這個新聞，就馬尼拉 Times 裡面消息就有這樣子講的話，就是說對於小馬可仕來講，他現在就是孤注一擲，就是完全用南海的議題來顯現他的威望，然後這個也搞不清楚，那自己國內不買單。然後另外第三點的話呢，我覺得美國從頭到尾就沒有支持他，反而是在拖他的腳因為小馬可仕現在做的這個樣子的話，就沒有辦法表現的時候，很多人就外傳了，我也聽到這個謠言，就是小馬可仕有把柄在美國人手裡，那他自己的話呢，也不敢對美國說什麼，也不敢講什麼，他的的確確就是跟着老馬可仕在1986年的那個政變，革命的時候呢，就 People's Power 就跑到夏威夷去了嘛，所以說到目前為止，在美國長大的情況。他目前面對的內憂外患情況非常局面，我根本都不忍心提到在荷蘭的杜特迪，你知道那個在隨時準備搞他的那交給你們兩位再好好談一下吧。好，大家都在說小馬可仕現在就像岳老師說的，真的是內憂外患，除了有來自民眾的壓力之外，現在連家族內部也掀起了風暴。為什麼連他的親姐姐現在都不挺參議員艾米馬克斯他直接大義滅親，他在這個反貪集會上直接公開指控他的弟弟，也就是總統小馬可仕涉毒。說第一夫人也涉毒，甚至總統的長子也涉毒。這個消息一出來之後，全場是瞬間安靜了0.5秒，因為太震撼了。他的姐姐怎麼說出這樣的消息？那這個被指控的總統長子桑德羅，他是直接罕見他反擊說：“姑姑，你說這一些話指控是危險而且不負責任的。”那菲律賓總統府呢也出來說小馬可仕在2021年的時候就驗過毒品反應，那時候是陰性，而且暗示說這個小馬可仕的姐姐艾米。為什麼選在這個時候發難？認為說可能就是這個反貪調查，恐怕涉及到他的政治盟友有關係。好，其實大家也在說，他們兄妹關係可能早就有這個裂痕了。他們的這個關係本來就有裂痕，但他姐姐選在這個時候發難。我們想問明寬哥，你來看，他真的是大義滅親，還是說家族內部他們現在權力板塊確實就是在洗牌？那他必須為了自己，他只好先切割自保。我們先來簡單的說一下菲律賓哈 ，YMCA 有國際的援救，比較遠的援救會到非洲去。其實亞洲有很多地方也需要援救，包括了像印尼、菲律賓也要。很多人會慌了，菲律賓人口1億多，有7000多個島，菲律賓不是很有錢嗎？菲律賓的貧富差距非常非常大。那菲律賓呢是一個非常難管的地方，為什麼呢？多種族、多民族、多島嶼、多語言。他們的宗教很多，然後人口1億多人呢，大家說的話都不一樣，所以呢，菲律賓呢要當總統的話，只有2個地方出過頭，要麼就是在呂宋島，要麼就是在明達納爾島，因為它有3個大行政區。剛老師有說菲律賓這個地方非常的神奇。那我現在跟各位說，馬可仕更神奇啊！為什麼呢？我第一次看到關於馬可仕的一個新聞是，他在舞會當中被雷根總統抱着，那一年他3歲，因為他爸爸跑路了，他們就在夏威夷，他們就一起在一起。所以你跟我說小馬可仕真的懂菲律賓人的苦的話，我個人是不太清楚的，我不太相信。簡單的說，小馬可仕是個公子哥。小馬可仕是個公子哥。我們從公子哥這個地方開始再往下延伸在菲律賓選舉非常的麻煩，為什麼非常麻煩呢？第一個，我們剛好跟各位說嘛，多島嶼、多種族、多宗教，所以呢，你在當地稱王之後，你要開始怎麼辦呢？你要開始拉幫結派，因為你能夠管的地方真的不多啦。我們講個簡單一點的馬可仕家族他們家在整個出來嶄露頭角的時候，他們只是在呂宋島當中北方的中國的鄉村，他們開始出來的從小選舉開始，選舉完之後開始往下走之後，開始分贓到最後呢，各位整個菲律賓垮了嘛。可是各位，菲律賓不是自始至終都這麼弱菲律賓在2次世界大戰的時候是亞洲第1強國他們從西班牙管完之後，美國管完之後，他們是亞洲第1強國他們什麼時候開始崩解的？他們就是民主化之後開始崩解的。過去殖民時代他們是強國所以簡單的說，因為多種族，因為多語言，所以簡單的說就很難管。回頭來談了，為什麼他的姐姐要出來指責說小馬可仕來到這個地方他吸毒？現在跟各位說，菲律賓他們的總統選舉，菲律賓的總統選舉跟南韓一樣，他們是5年1任，不得連任。所以呢，很簡單，你要的話就是大刀闊斧的改。要麼呢，就是怎麼樣呢？就是讓你的兄弟，讓你的整個所謂的同儕都能夠過得很好。那菲律賓現在的狀況是，第一個，菲律賓今年的颱風特別多，每次都造成很大的一個災害。造
造成很大的一個災害就很簡單了，公共工程行不行？排水行不行？你的房屋行不行？最後一看，全部都不行嘛。那為什麼全部都不行呢？菲律賓的總統其實跟韓國的總統一樣，他是有一個詛咒的。什麼叫詛咒呢？要麼就跑路，要麼就被關，很特別，這個很特別。所以我簡單的最後來做一個 ending 哈，這個 ending 要跟各位說的就是，各位記不記得主持人剛說2021年他為什麼要去做毒品測試？很簡單，要當總統的嘛。要當總統了，要當總統的時候要跟全國的人說清楚，你到底有沒有用毒品嘛？那目前他有没有用毒品？小馬可仕有沒有用毒品？邦小馬可仕有没有用毒品？我們不知道，但我們可以知道的是，今年2025又要總統大選了，而現在是人人有信心，個個沒把握。現在的人心正在浮動當中，所以現在大家都在為未來在打算了。確實，好，現在內部非常的動盪，他的家族分裂真的是白熱化。因為呢，現在小馬可仕本人到底怎麼反應，其實大家也在觀望了。民眾很多的怒火要求他下台，但是我們來看到總統府的反應哦。總統府反應是說，這只是一小撮人。確實，剛剛岳老師也說，按照比例上來說，但是這就是有民怨嘛。但是更敏感的是說，這個抗議現場竟然有退休的將領現身在聲援，直接喊軍方說撤回支持。但是在曾經經歷過人民力量革命跟軍變的這個菲律賓呢，其實這個訊號蠻不尋常，所以大家也在觀望。那軍方最新是罕見警告說，示威裡頭可能有不肖分子，甚至有外國資金的滲透，還影射說是鄰國可能要對菲律賓的社會來挑撥離間，制造對立。好，現在大家在看菲律賓現在呢，民眾上街，家族內戰真的是內憂外患。那軍方現在又說有外部的勢力風險，會不會陷入了這個內部失序、外部壓力雙重夾擊？幹哥，您的看法？我跟你講哈，你看你自己顧好自己比較要緊啊，不要說把外國勢力給拉進來啊，對不對？因為實際上菲律賓的一個社會本來就是一個不是一個走在軌道上的社會，那他們的民主制度是學習美國，仿效美國有參眾兩院，在這種情況底下，那他們的架構是存在的，可是他們的那個就是他們的精神跟以及尊重憲法的那個態度是跟美國完全不一樣的。他們雖然很早就已經被美國這個就是說殖民了，可是問題是他都沒有學到真正的民主，所以在這種情況下，從老的馬可仕開始，一直到現在，其實貪污的像羅慕斯啊等等這些貪污的傳聞沒有斷過。當然這個事情發生了，就是說哎呀，天災造成什麼？造成了這個颱風啊，卡馬基颱風本來不會死那麼多人，你知道為什麼嗎？卡馬基過去的時候，防洪工程全倒了，你知道嗎？洪水衝進來，所以才會死了259個人。他可以死一點點人的，死了這麼多，就是因為什麼？就是因為豆腐渣工程。那豆腐渣工程呢，馬上被小馬可仕自己拿來講，他說：“我很痛心啊，我認為啊，這些承包商所做的都叫做幽靈工程啊，我下令啊，要成立委員會特別調查。”就抗議老百姓就說，調查應該調查你自己吧，對不對？難道你會不曉得嗎？結果你知道現在他們說調查，真的調查出來了。要在聽證會裡面，你知道包商真的出來作證啊，40個國會議員說，給不給錢？不給錢就不給標，不給錢就不給你標案。哇，那比我們台灣那些貪官還要可怕，真的不，國會議員。不是參議院就是眾議院的，不給錢就不給。結果總共貪了多少？總共貪了1000億披索，大約等於是580億台幣啦。